伊斯兰教主张就是和平，伊斯兰教的这个名字也就是和平词。像这样的情况下，和平是我们教的名字，我们教就是和平，穆斯林就是主张和平的人。宗教它不是极端，极端也不是宗教，反而宗教是反对极端的。从这个看来，宗教和极端是无关的。我说的幸福，第一个就是他的心安了，才是真正的幸福。我觉得心安不心安，对他人的生活的这个周围环境、社会安，然后他的心才是安。所以呢，我说现在才是真正的幸福。